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B 站钟表机械达人一凡。今天忙了一整个下午啊，终于把这个苏联的秒表给修好了。这个秒表当初是一个库存货收了的，结果呢出了意外，那个马叉那个宝石掉了。今天折腾了一个下午，可算弄好了。弄好之后又保养了一遍，现在走势不错，百伏起码可以达到200。这个秒表的百伏是比较小，苏联表的百伏还是不好上去啊。它这个品质还是不错的，非常好看。后面是它本来就是这样的，我怀疑这个后盖是不是换过？我现在走的很好，让它再走多一会儿。按照现在时间来走的，这个是41分，现在是11分钟。我从那个30分开始算的，30分11分钟，然后就14、11，的确没毛病，这标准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一天呢比较忙，没什么时间。本来想出一个组装的那个过程的视频的，不过就是拍着拍着出了很多毛病。这几天我调整一下，再重新给大家多发视频。暑假来了，祝大家暑假愉快。